88，就这一份炒鸡啊！这可是正宗的山东炒鸡，再正宗也太贵了吧？那你去给我做个不贵的吧。中，你等着。姐，来只鸡。好的，好的。再来2腿。好的。把咱剁成块儿，姐。好的，好的。我鸡屁股去掉了啊。这边。多少钱？55块钱。走啊。小帅点火，我来准备个炒鸡料。走。中了。加肉。哥，山东有炒鸡，海南有椰子鸡，新疆有大汉鸡，那咱河南有啥鸡啊？这都不知道，让兄弟们告诉你。炖15分钟。哎，哥咋了？有心事儿？最近油车跌价那么凶，油价又那么贵，我想赶紧把车卖了，还能多赚点。但是我了好几个地方套路太多，怕被坑啊，不知道怎么报价，真烦。那你去人人车估个价呀，专业的二手车平台，回收价格高还靠谱，百万真实买家竞价，至少多卖一部苹果手机的钱。专业评估师免费验价，帮你避坑。我朋友那辆4年的大众前2天还卖了8万多，最快当天成交，立马打款。你赶紧去人人车看你家车还值多少钱，卖完了还得亏。真不错，一会儿就去瞅瞅。大火收汁。中了，出锅。看看我做这一锅花多少钱？中。你这样吃不正宗，山东炒鸡肯定是配馍嘞。3块半，就这一个咸鸭蛋啊！咸鸭蛋就是这个价，不懂了别比比。你真是不当家不知柴米油盐贵，今天我都给你做出来，看看这东西花了多少钱一个。腌咸鸭蛋，首先咱得有个趁手的锅，就它。老板多少钱？45。走，叔，鸭蛋咋卖嘞？8块。8块1斤是吧？14这个。你看这鸭蛋多好。多少钱？5斤3两，42块4。走。小帅，锅刷干净啊，不敢有一点油啊。为啥呀？要不这腌出来鸭蛋容易变质。哦。先来10斤的水，水开加1包盐，1把花椒，盐完全融化都可以关火了，等自然放凉。盐罐用开水烫一下，消一下毒，防止里边有油。这可是个媳妇活，把这媳妇活都丢给我了，我都是个媳妇人。加入卤汤，瓶口多来点盐，盖上盖子，腌1个月。这些被动被驴回收就手机。鸭蛋好了，哎呀！哥，这咸鸭蛋味重啊，还没有嫩咸。那必须了嘛！兄弟们，咱做了40个咸鸭蛋，花1块多一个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想吃小吃啊，评论区点菜啊！盖饭。哥，咱粉丝买这一份小炒肉盖饭花了20，他想知道要是你做的话得花多少钱，而且还得好吃啊！那粉丝既然要求了，那必须安排到位啊！走，小炒肉啊，能用五花肉，也能用梅花肉。今天啊，咱自己吃瘦的，用梅花肉。老板，梅花肉给我拿2斤。好嘞。啥人民？21。螺丝椒来点，来点酸汁，再来把小米椒，嘿，起火回家。辣椒拍一下，切成滚刀块。辣椒炕一下，炕了之后轻轻的炸。直接炒不脱了，非得气干上。炕一下吃的时候啊，它没有那么着辣。
来点盐，入个底味。稍微变色都可以了，不能炒熟。虾肉，姜蒜豆豉，蚝油，生抽老抽，锅边铺一圈，去腥增香。辣椒，鸡精、味精、白糖，大火翻炒出锅。盖饭。兄弟们，30块钱成本做出来至少6个人的量，你们觉得这顿饭怎么样？兄弟们，下期想看啥？评论区点菜。56就买了这几块红烧肉啊？咋了？10块钱一斤的猪肉，他凭啥卖真贵？老鳖一买啥都嫌贵。我老鳖一是你不会过吧？你等着。老板，搁点五花肉。好嘞，就这2块吧。多少钱？58。走。哥，你说红烧肉是哪儿的菜系啊？红烧肉啊，属于一道著名的大众菜肴，没有固定的归属菜系，只不过每个地方的做法不同，口味也不同吧。是啊，兄弟们，俺哥说的对不对呀？把肉多煸煸，吃着不腻。哥，又有猪油拌饭吃了。先炖50分钟。咋了，小水？还愁你的工作嘞？那可不，现在找工作可难找，大学毕业都来给我抢工作，人家比咱年轻，还大学文凭，老板肯定优先选择人家，头大。嗨，多大个事儿？你的经验还是他们现在没有嘞。想开点不行咱就换其他。来，先喝杯茶，降降燥。哥，刚就想问你这是啥茶呀？闻起来清清凉凉的，喝着还真不错。这是通渭县的清凉园金银花茶，这个县有15万亩在种这个茶呢，带动全县5.2万户种植户，实现致富征收，还是手工炒制熟茶，含性低，清凉爽口，家庭常备佳品，不错。嘿嘿，哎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去看肉。大火烧汁儿，中了，出锅。啊，中，好嘞。哥，刚刚一家公司通知我明天去面试了，但是不是我最想去的那一家，不过工作内容差不多，你说我去不去？人生都不可能两全其美的，至少现在工作内容差不多，也算找着工作了。也对，人事刚刚在电话里头说，因为我有工作经验，工资还可以给我高一点嘞。这就对了，生活就像喝茶一样，人要想开，茶要泡开，想通了就没那么多烦恼了。来，尝尝哥60块钱给你做的红烧肉咋样？得劲。